司机伯安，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这一集呢，是我们的机师如何降落飞机的最后一章。那我们今天要来聊聊关于如何降落民航机。那在我们前面2集说到的关于如何降落 PA-28 以及如何降落 Cessna 172，这都属于在小飞机的领域。那今天到最终章，我们要来讲关于如何降落民航机的这个课题嘞。老司机呢会分3个部分来跟大家做分享。首先第一个部分，老司机会让大家分享我这10年来玩模拟飞行，我到底学到了些什么？然后呢，是否这个玩模拟飞行到底有没有真的运用到我呢？接下来呢，去操作真飞机。那在第2个部分，老司机会跟大家分享我们当初呢，航空公司如何教导我们，如何训练我们呢，去在模拟机里面呢，去练习呢落真飞机。再来就是第3个阶段最重要的，老司机会跟大家分享我们上线之后，实际驾驶真飞机的时候，到底跟真飞机呢，跟模拟飞行。到底这2个部分呢，到底差了多少？那老司机呢，今天呢会在这里呢一一的跟大家做分享。那在今天呢，进入我们第一个要讲关于这10年的模拟飞行经验以前嘞，老司机想在这里感谢台湾航空公司的教官对老司机当年的教导以及照顾。因为这10年啊，从老司机从高中玩模拟飞行开始，老司机只要有不懂的，我就立刻问。那有非常多在台湾航空公司的教官，他们当年呢，就是对老司机非常有耐心的教导我，到底要如何去降落民航机，到底这么大的飞机，它是如何去 manage 它的 descent planning， 这一步一步呢，让老司机慢慢的去累积每一个教官他们讲的非常关键的步骤。让老司机呢能够汇整这些经验呢，从模拟飞行，然后呢一路带到我飞真飞机。那老司机在这里呢，非常感谢当年远东航空 MD-82的教官，他教老司机到底要在飞机降落的时候，你要如何能够知道你飞机在降落的时候是保持在中心线上。那老司机也很感谢当年华航747的教官，现在777机队，他当时教老司机整个台北到香港到底他们是怎么样去起飞到降落，他们如何去 manage 他们的 descent planning。那老司机也很感谢当年长荣 A330的教官嘞，告诉老司机在飞这么大的客机的时候，它到底有没有地面效应的问题。那老司机也非常的感谢嘞虎航的2位朋友，那他们当时呢是教老司机到底飞机如何带感，是教老师教的非常仔细的，让老司机今天呢在飞真飞机的时候呢，我还是使用当年这个我朋友他们教我，他们在飞 A320 的时候他们使用的落地技巧。那老司机今天呢，完全就是使用一模一样的技巧来落 ERJ175 的飞机。老司机会告诉大家，当年他们大概这个教官教了我哪个部分，那个教官教了我哪个部分，然后呢，让我今天呢在驾驶民航机在降落的过程中其实这些教官教我的每一个步骤，就是我现在运用在我飞真飞机的这个动作上面。那我们今天呢就开始来聊第一部分，老司机玩模拟飞行这10年。那其实一开始老司机玩模拟飞行跟大家一模一样，我就是直接就飞波音747，然后呢就开始随便乱飞，练习怎么样左转右转爬升下降。接下来慢慢的你会开始缩小这个范围，你会让自己慢慢的练习飞得越来越精准。好比说你给自己一个4000尺的高度，10000尺的高度，你要能够怎么样？你要知道啊，我什么时候该推头，我什么时候要提取前置量。那老司机当时呢，在玩模拟飞行的这个10年里面我就是不断的在飞这些东西，然后慢慢的开始我呢就开始练习呢去 follow 真的 checklist， 然后呢开始有不懂的问题，在 checklist 上面我有看到的问题那老司机也就会开始慢慢去问每一个教官，他到底讲这个是什么意思。
这就是为什么老司机在玩这10年模拟飞行里面，老司机呢请教了很多不同机队的教官。那这个用意是什么呢？这个用意就是因为老司机呢要确保我在问这个问题的时候呢，这个教官他是知道要怎么飞这架飞机的。那老司机自己在这10年玩模拟飞行，从 PA-28 到 C-117到 PA-44，那到后来呢玩模拟飞行，我们肯定都喜欢飞民航机的嘛。那老司机就有飞波音747、波音737，还有 Airbus A321 跟320。那当然啦，对老司机来讲，这些 knowledge 当时在我这10年玩模拟飞行的时候，其实它是非常零碎的 ，follow airline procedure 完全没有的，这一切都是完全没有的。因为为什么嘞？因为这些都是老司机只有问我所想知道的东西，然后呢非常零碎的嘞去运用到我的模拟飞行的这个软体上面，我来做练习。所以呢，在没有进去真正航空公司训练以前呢，其实呢，老司机只能尽可能的怎么样，尽可能去学，尽可能的去听更多教官的分享，然后嘞，慢慢的把它运用到我的模拟飞行上面。I don't know。那老司机自己嘞，在模拟飞行的这个领域里面玩了10年了，老司机觉得在模拟飞行里面最大的帮助就是你呢能够快速的扫视仪表。以及呢，你能够非常谨慎、非常小心的去驾驶飞机。为什么？因为模拟飞行啊，它这个软体本身你在飞的时候嘞，它跟真飞机比较起来，它就是非常的灵敏。你觉得很多东西你就是真的是动一点点，动一点点，模拟飞行好像就会很快的做出动作。但是事实上呢，真飞机其实是非常稳的。真飞机不会啊，让你在飞行的时候有感觉到说，哇，你好像稍微动一下，它就会马上出现非常大的姿态改正，完全不会。真飞机啊，我们在真实实际飞的时候，其实真飞机都是小幅度的修正，小幅度的修正而已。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嘞，你如果玩了很多的模拟飞行呢，它会帮助你在飞真飞机的时候怎么样？第一个，你扫视仪表的速度会非常快；第二个，你能够大概的了解到底整架飞机的系统是什么。好比说，你一定会知道电系，你一定会知道啊，飞机有 hydraulic system， 有液压系统；飞机有什么？有 fuel system。飞机有什么呢？有 cabin system， 你甚至有时候会学到一些什么是 APU 啊，飞机如何启动引擎啊，进场降落的时候，如果要重飞的时候，你要按什么按键啊？其实等等的这些东西，在现今的模拟飞行啊，都已经做得非常的好了。但很多的东西，你其实呢，在真正进到航空公司受训以前呢，你就是可以使用模拟飞行，开始慢慢的去了解。那老司机当时刚进到我的公司的时候呢，我知道我自己是选 ERJ175的机队，所以老司机当时呢，有将近半年以上的时间。那老司机呢，就是每天呢，看着这些模拟飞行里面的这些仪表板，然后呢，去 Google 去找出这架 ERJ175飞机的 checklist。或是呢，这架飞机呢，它的整个驾驶舱的界面图呢，老师就会开始一个一个去认识这个按键到底是做什么用的。然后当然还有搭配上 YouTube 影片里面呢，也有很多线上机师会直接用模拟飞行的 ERJ175呢，来教导大家到底这个飞机要怎么操作。那还有当然就是最重要的，它要如何 follow checklist。然后呢，我们要从 A 点飞到 B 点。那其实这些东西呢，都在老司机当时在进航空公司受训以前呢，老司机呢就已经在尽我最大的可能嘞，去认识这些仪表，认识每一个按键，认识这架飞机到底要如何飞，如何起飞，如何降落，如何 follow flight director， 如何打我们的 FMS 的这个飞行管理电脑。那老司机在这架飞机在进航空公司以前，老司机大概就已经飞了297个小时到300个小时之间嘞的模拟飞行，然后并且呢，我每天呢就是一直在研读这些系统上面每一个按键到底它是在做什么的。那老司机啊，想跟大家分享，在我们没有真实碰到真飞机以前啊，其实你在读的这些东西也是非常的琐碎，你很容易就会忘记。如果没有公司给你一套非常正确的方式，一步一步带着你，在非常大量
的有效的资源里面呢，去教导你如何去认识这架飞机。光靠如果只是一直读书啊，或是靠模拟飞行，其实你会感觉到你还是跟真飞机还是会有很大的一段落差。那剩下的嘞，就要呢怎么样？等着让航空公司呢，用他们非常正规的方式呢，来受训你去飞这架飞机。OK， 那第二部分我们来讲讲关于那航空公司如何受训我们去降落这个飞机嘞。老司机会另外开一堂来跟大家分享关于航空公司如何受训我们从我们只是飞螺旋桨小飞机的飞行员呢 transition 到飞民航机。那这段老司机会另外开一期，因为这段真的是非常的有趣。那老师今天只单纯讲我们在模拟机里面受训的时候嘞，航空公司如何带我们去落这个飞机。其实一般来讲，老司机告诉你们，其实航空公司在教导我们落民航机的时候，其实并没有教导太多。因为其实你在这个1600小时阶段，你进了航空公司以后嘞，其实对航空公司来讲，你就是一个要会飞的民航机师了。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在进公司的时候嘞，他带你飞这个模拟机如何降落嘞，他自然不会给你太多的机会。所以呢，其实我相信这是很多人在飞模拟飞行到进航空公司飞真飞机后，大家发现到一件事情，航空公司没有这么多的时间让你像以前飞 private pilot 飞私人飞行执照一样，然后到 commercial 有这么多落地的机会，没有了。在没有这么多的情况下嘞，你自己就要在很快的时间要能够去理解到底要如何驾驶民航机。但是民航机有很多的好处，首先第一个，民航机非常的稳，民航机的飞起来的感觉它不像是我们常听到的，你可能会觉得说我们飞起来会不会很像是我们飞双引擎飞机？那么双引擎飞机还是有一点敏感有时候你在风大的时候，你在修正的时候，你都会感觉到这飞机好像一打它马上就会反应。但是民航机不会，民航机它的杆子很重，所以呢，你在做这个动作上面其实你只要一点点，你只要做它的杆子很重，所以呢，你自然你带一点的时候呢，民航机它就会做动了。它并不会让你感觉到说好像我们飞小飞机一样那种刚懒的感觉很强，不会。民航机的感觉就是你会非常感觉到说，它好像这个在动它这个 yoke 的时候它民航机就是非常的稳定，会让你觉得非常稳定的在怎么样，在修正它的姿态。那当然啦，民航机并不像小飞机，我们不会做什么 power off 180，什么 forward slip turn 都不会去做这些东西，我们就是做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进场程序，不管你是用 LNAV、VNAV， 或是你是用ILS 的进场，或者是我们所谓的 visual approach， 但是我们还是会用 ILS 做 backup。那我们还是用这样的方式，所以总结来讲嘞，你主要都还是多半是以非常直线、非常 stable 的进场，再加上我们的飞机有自动驾驶，所以呢，我们在模拟机里面训练的没有太多的机会，它会让你呢去飞。所以呢，一般来讲，教官教你的时候呢，他只会告诉你说，你听到多少高度的时候呢，就可以开始带一点。然后呢，开始带，然后到你听到10的时候呢，眼睛就是看向跑道的尾端，然后呢去调整你的什么呢？你的下降率。就这样，航空公司只教到这么多，剩下就是要靠你自己去练习。那有些比较会教的教官，他比较会告诉你说，你要用什么样的技巧去落民航机。好比说，你今天落地的时候呢，你记得你只是降低下降率，你并不是带平飘。OK， 你看这就是两个不一样的，有没有？我们在飞小飞机的时候都是要怎么样带平飘，但是民航机是不带平飘的，民航机是降低下降率。当然，手册上面会有非常多去教导你去如何落地的方式。那但是老司机自己本身嘞，我在飞真飞机的时候呢，我汇总了曾经教官们教我的东西，以及嘞，那我自己呢会去观摩机长在落地的时候。到底呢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在飞飞机，我们飞民航机，并不是像飞小飞机，永远都会回到一个本场，然后呢去做这么多的落地，让你非常熟悉你在训练的机场。民航机是一飞出去就是飞到不同的机场，一下子飞到芝加哥，一下飞到丹佛，一下飞到纽约，一下飞到盐湖城，一下飞到洛杉矶，一下飞到旧金山。每一个机场它都有它跑道的特性，这个跑道是下降的跑道，还是爬坡的跑道，还是有些
跑道是凹陷下去的。那这些东西都会影响到什么？影响到你每一次带感啊。你每次带感的时候，它的这个飞机你到底要带多少的量？那这些东西呢，都是需要你在上线之后呢，自己呢实际的去体验，自己慢慢的去学习。然后呢，跟机长不同的机长飞的时候呢，你可以去观摩，看他们到底是怎么样去带感，在每一种不同的跑道，他们是如何呢去驾驶民航机，让它安全的降落在跑道上。那在我们的第3阶段呢，那我们就来开始聊聊关于到底要如何降落真实的民航机。那其实呢，并没有什么机会让你练习落地，因为你的第一把落地就是真飞机了。你就是真实载客 check airman 呢，他就会带着我们呢，在航路训练的时候呢，告诉我们要如何去降落飞机。那老师今天呢，会用非常简单的方式来跟你们大家做分享，到底如何降落民航机，这样子也能够帮助你们回去玩模拟飞行的时候呢，你们可以马上就知道到底呢，降落民航机到底是要用什么样的方法，它又跟飞小飞机有什么样的不同。好，那首先呢，我们就来讲讲关于驾驶舱的高度，以及我们要做多高。那其实做多高这个实在是因人而异。那当然了，它有一个标准，好比说驾驶舱里面呢，它会有3颗球，在你的这个挡风玻璃前面的这个位置，它有个3颗球。那你只要做到这个高度到什么嘞？到这3颗球是一条直线，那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高度呢，就是代表说你看出去的视角它是非常清楚的。但是其实为什么老司机说座椅的高度完全因人而异？老司机自己就喜欢坐高一点，因为我自己觉得，我从在飞小飞机，我觉得坐高一点啊，我在带感的时候呢，我可以更细腻，因为我看的外部视角非常清楚，所以我不只能够去感觉到说，跑到末端它的这个下降率，我有时候也会稍微看一下我现在正前方的跑道到底这个下降率到底差多少，我会用这2个下降率嘞来去感觉，那我到底还要再带多少的高度，我可以让飞机轻轻的降落在跑道上。那有一些机长他们就比较不觉得，他们觉得说，我就其实坐上去，不管我喜欢躺着飞，或是我喜欢坐低的飞，坐高的飞，每一个机长他都有他自己习惯的这个高度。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因为民航机降落的时候啊，我们呢有这个系统，它会播报什么呢？就是你们刚刚听到的，会报50、40、30、20、10，它去报这个高度。那去报这个高度，其实我们在飞民航机的时候，我们不只有眼睛在看PFD 或是看外部视角，我们其实也要用耳朵听。因为为什么？因为耳朵听呢，它能够告诉你最精确你现在离地高多少，你什么时候要开始带感。那这样子呢，才不会可以防止飞机怎么样嘞？它可以非常平稳的降落，而不会去重落地。那再来嘞，就是在民航机嘞，它在这个进场的这个过程中啊，民航机的下降是这样在下降的。OK， 它是保持着一个 pitch up 的这个姿态，这样在下降。它不像是 Cessna， 我们当初在讲 Cessna 一切的时候，我们是讲 Cessna 都是这样子在下降。所以我们做的时候呢，我们是怎么样？我们是坐正向前倾。这是 Cessna 一切或者 Piper P228小飞机下降的是这样。但是呢，老司机自己的飞机呢，我们ER这飞机，它下降是有一点点带着一点点 pitch up， 这样子在下降的。那它这样子在下降的过程呢，我们这次坐在驾驶舱里面坐姿会怎么样？反而这次坐姿就不是这样子咯。这次的坐姿会是怎么样？这次的坐姿是会有一点点，你其实是有一点点坐水平的，甚至是水平有一点点向上。那你的眼睛怎么办？你眼睛在看什么？你眼睛其实这次就已经不像是我们在飞小飞机一样，你是可以完全这样子，以这样子的角度，一个非常 stable 的 path 这样子去看1000 foot markers。那如果今天你在坐在这个飞机上的时候，你坐正，飞机上再下来的时候呢，其实你的眼睛是有一点点在向下看的。你虽然是坐正，但是这次不一样哦，你的眼睛是有一点点在这样子，再往下面这样在看。所以呢，在飞民航机的时候呢，要非常注意一件事情，也就是说，你在进场这个过程中啊，你不能够眼睛只看1000 foot markers， 然后呢，去像我们当初讲的拉一条非常
漂亮的3度下滑角的 side view， 你不行，为什么？因为如果你眼睛这样看的话，你会把飞机变成这样在飞，因为你的坐姿已经不再是这样子往下了，你的坐姿已经是变成是这个样子在飞了，是坐正这样子你眼睛是这样在看。那如果今天要是你只相信你的眼睛，你不看任何的外部，你不看任何的仪表，不 follow 这个 glide slope 的话呢，你的手跟眼睛你会很自然的习惯会变成这个样子。那这样子在飞的时候呢，你在进场的时候，你的飞机就会过低，你就会过低。OK， 所以为什么呢？这个呢就要感谢当年长荣航空一个机长教我，他当时告诉我说嘞，你在飞这个进场的时候啊，比如说我们从final approach speed 开始，我们过了1000指解掉开始改首飞的时候嘞，我们在这样在飞的时候，我们要做什么？我们要不断的呢 inside outside inside outside， 意思也就是讲说我们要不断的扫视这个嘞里面的 ILS 的这个讯号，跟着 localized glide slope 在飞，然后呢跟着 flight director， 然后我们也要看着外面、里面、外面。里面、外面，你要在进场的过程中呢，你要不断的呢去做交互的这个确认检查，这样子在进场这样飞，那你的飞机呢就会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 follow glide slope 的一个这个下降率，这样子保持这个下降率。那飞机呢，它民航机在进场时，它会有很多的 stable approach criteria。意思也就是讲说，它要确保嘞，你飞机在进场的时候，你不能够随便乱飞啊。比如说你遇到风很大，你遇到你速度没有调整好，你的外形都还没放完，那这样子呢，在飞民航机的是相当危险的事情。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民航机的速度非常的快，它没有这么多的时间啊，让你在那边慢慢在那边修正，你这样在低高度会非常的危险。所以呢，每间公司不一样，有些公司会有要求，1500尺就是一个 stable approach criteria，1000尺 stabilize。还要到500尺，有些航空公司到200尺都还会再有一个 stable approach criteria。那它在这一条线上这么多的这个 stable approach criteria， 就是要告诉机师，你在落地的时候，你在进场的时候，你只要发现到你在这每一个重点的部分，你如果没有保持到 stable 的时候，你就一定要赶快重飞。这种民航机落地啊，你只要稍微你只要在带感的部分你没有做好了，它稍微挑一下，它跳起来，马上第二步就很快，就像石头一样砸在跑道上。所以呢，你在飞民航机的时候，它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要求限制？你在每一个高度，你一定要非常 stable， 都要达到他们的要求，你才能够怎么样？你才能够 continue approach。好，那我们现在就讲到说，我们在进到飞机最后这个部分呢，我们呢开始听到50、40、30、20、10，那我们到底呢要怎么样开始的去仰转去降落民航机？那在这个部分，老司机要感谢我2位虎航同学，因为他们呢老司机当时还没有进航空公司的时候，他们就教导老司机，他们在虎航飞这个 A320的这个飞机的时候呢，他们到底是如何去带感的。那其中一位朋友呢，他还在华信飞过 ERJ 的这个飞机，所以呢，他们2个人呢给老司机的这个资讯，能够让老司机更清楚知道到底降落民航机呢要用怎么样的方式去降落。那老司机呢，现在在这边呢就边解释边告诉你们飞机到底要如何去带感。那这样子你们之后玩模拟飞行的话呢，你们就可以知道哦，原来模拟飞行落地方式并不是就是带一点。对不对？我们很常听到教官问说：“教官，请问一下，那到底民航机要怎么样降落？”哦，就是听到30的时候就带。那你讲带到底是什么带？你要带多少叫做带？对不对？就是带一点，然后呢，等到听到10的时候再带一点，对不对？这样听起来就会你会非常的模糊，你不知道那我到底要怎么样去带感，才是一个正确的这个民航机带感的方式，让飞机能够轻轻的落在跑道上。那老司机呢，现在呢就来跟大家做分享。那其实啊，在民航机带我们听到50、40、30的时候嘞，在这个以前嘞，我们呢大概通常在500尺，500尺就是一个高度。那这个高度嘞，就是说你可以从内部视角完全 transition 到外部视角的高度，一般都会在500尺。那这500尺意思就是说，比如说今天天气不好，
那你这一路上你当然是什么都看不到，你就是 follow the localizer glide slope， 还有 flight director， 你就跟着飞机一直这样子进场，一直进去，一直飞。好，比如说现在还有 clear sky 了，你已经到了500尺 ，OK， 那这时候呢，你就可以怎么样，把你的视线从里面完全转换到外面，也就是你可以只要看着外面飞就可以了。你就是照着看着跑道，然后呢1000 foot markers 的位置，然后呢跟什么呢？跟 follow 你的这个 puppy light。有没有发现到这里很不一样？我们在飞小飞机的时候，我告诉你们大家，你们要眼睛抓前面一点，抓个500或者抓700 foot markers。那是因为怎么样呢？我们要把这个 ground effect 算进去。但是民航机不需要，为什么？因为我们落地的这个区域有3000 feet， 也就是你只要落在这个3000尺落地区呢，都算 OK， 你都不需要重飞。但是小飞机不一样，因为我们要考区怪，我们要落在1000 foot markers， 那相对起来就差很多了。你要落在1000 foot markers， 你眼睛要向前看，因为有 ground effect 的问题。客机也有 ground effect 的问题，但是我们这一次怎么样？我们这次的距离有达到3000尺这么多，那很简单的，那我们眼睛当然就知道怎么样，就是看着标准的什么嘞，1000 foot markers， 并且呢要跟着参考我们的 puppy light。好，那我们现在就说我们过了500 foot markers，OK， 好，我们这时候踢到50、40、30，OK， 老师自己的习惯啦，我自己习惯会50、40、30， 我30会拉比较长一点。那我这样子提醒我自己怎么样？我提醒我自己啊，50、40、30的时候我就要开始带。那有些人有落地有带感的带有2种。一种就是你一把就带到，一种就是你分2段式带感。老司机自己的习惯是2段式带感，但是2段式带感久而久之，你习惯了以后嘞，它反而会变成融合在1段式带感。那什么叫做一把就带到？记得民航机在落地的时候啊，它是降低下降率，所以你并不是把飞机带平飘，不是哦，民航机不是带平飘哦。民航机是你只是降低下降率，一般很多人都会说哦，可能500尺下降率把它减低到只有100尺的下降率。但是我告诉你，你在民航机里面飞的时候，你在那一刹那，你没有时间还往下看，我有没有100，有没有50，你没有时间，你眼睛完全是看着外面的，再去瞄准这个跑道的末端。所以呢，你听到50、40，老师也习惯30，我会先带1点，那到底是带多少？1点的意思就是说，你的飞机啊，只要你带的时候，你发现到机头有它要起来了，机头有感觉到带起来了 ，OK， 这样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带到非常的细腻，哇，带到这样的50、40、30很精准，没有那个时间，你没有那个时间这样，所以就是50、40、30 ，OK， 有没有？大概30，老司机大概就是抓这个频率30。那这样子30要停，所以大概就只有带1点点，你的飞机还是继续在下降，但是它会降低它的下降率了。所以呢，然后再来就是20、10到10的时候嘞，这时候嘞飞机就会，你会感觉飞机就要准备要 touch down 了。那通常啊，在飞民航机嘞，我们都建议说不要落那种超级轻，那种非常那种星那种落地。为什么嘞？当然，如果你技术非常好，你一把就能够抓得很准，让它落的那种非常轻，那当然是没有问题。但是呢，在落这种非常轻的这种落地啊，会有吃跑道的问题。老司机自己当时在1年前刚开始在飞民航机的时候，老司机就是很喜欢追求这种落非常轻的，所以导致老司机其实有几次我就吃跑道问题，吃到2500都快到3000的时候呢，飞机才 touch down， 是那种非常轻的 touch down。但是呢，当时的这个老司机落地这个技术还没有这么样的了解的时候呢，你看我就会让飞机飘很远，飞机会飘很远，然后呢怎么样去轻轻的 touch down。那你这样在减速的过程中，跟你在 briefing 你要落在多少 foot marker 的时候呢，你看这就会有差别，你就没有办法落在你原本，比如说 OK，I'm gonna land on 1500 foot markers， 你看。这次你就不行了，因为你要落那种很轻的，飞机就会飘过去。所以一般来讲，就是安全的落地即可。你就是落地的时候，就是你 touch down OK 有感觉没有关系，只要不要是重落地，只要有感觉 OK， 这种落地是最好的落地，就是最安全的落地。
那好，那我们讲到我们50是30的时候，老师就带一点30，好，带一点飞机来继续下。到10的时候嘞，这时候飞机呢怎么样？它的有没有自动油门？飞机自动油门就会收干了。那这时候你会有一个感觉出现。那这个是当时老司机的朋友在星宇航空飞的时候，他告诉我的。飞机啊，这个机头会有一种 nose dip 的感觉，你会感觉到好像有一点，你会感觉你在民航机里面，你会有一点会这样子，你会有一点好像这样的感觉，好像有一点向前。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问题嘞？这个问题就关系到不止民航机 ，Cessna 172也有这个问题。为什么？因为引擎在下面，就这么简单。你的翅膀在上面，你的引擎在下面。Cessna 172是不是也是翅膀在上面，引擎在下面？当你的引擎受到怠速的时候嘞，这个引擎啊，它会产生一个些微的阻力。但这个阻力并不是很夸张，它不会让你马上这样子，并不会，它是有些微阻力，会把头，所以你落地的时候，你带着会有一点这样子，好像有一点这样，其实它并没有你想象中的这么夸张，它其实只有就是稍微一点点而已。但是你在飞行的时候，你感觉得到，你会感觉到说，我带了10的时候，好像这样，那我这样到底要不要再继续带？我会不会带了飞机又飘起来？所以在这个步骤的时候呢，老师告诉你们我自己的习惯。我这个50是30，我带的时候它还是保持下来。到10的时候呢，这个位置的时候呢，老师就会等一下。我大概会10的时候，我这感觉的时候，我会数1、2，然后第3我就会开始带。但是你带的量非常非常少，其实你可以不带。如果你不带这一把，其实也没有关系，飞机就是非常正常的一个 touchdown， 就这样子。但是如果在10的时候呢，你稍微再拉一点点。你一飞到你到10，不知道你发现到飞机已经10的时候开始变这样子了，好，你就数1、2，好，3开始带，你只要带一点点哦，大概就是一个这样子一个指腹这样子的量而已，就这么一点点，你手只要拉一点点就好。那你这样子嘞，你就会完成一个既不会吃跑道，又会非常轻的一个落地，然后你就 touchdown。那 touchdown 完以后还没结束哦，你不要忘了你的机头。在一开始啊，老司机刚上线飞行的时候，我们都还不知道说要把这机头慢慢放下来，所以有时候一 touch down 你整个人就慌了，你就一 touch down，然后呢机头很快就嘣，就整个头就往下就踩到鼻轮。但是慢慢的很快，这个其实你飞大概几次你就习惯，你就说机头要下来的时候，你可以再稍微拉一下，然后让机头稍微慢慢的、轻轻的放到跑道上，这样子。那这就是完成一个什么呢？一个民航机的一个落地。那我们刚刚讲到这个 nose dip 的这个问题啊，那再讲来一下 Cessna 172。好，那我们讲到 Cessna 172呢，为什么它会有这个 nose dip 问题？因为它全线运的它进来的时候呢，首先 Cessna 172是不一样的哦。你的机翼第一个在 transition into ground 你飞机带平的时候 ，Cessna 172的机翼还是有很大的升力，这个我们在第2集的那个机师如何降落飞机已经有讲到了。在第2个螺旋桨在前面怠速的时候嘞，你的头会有一点这样子，机翼既有升力，又有发现到螺旋桨怠速的阻力，所以飞机会头有一点这样在飘。我做夸张点，你就会看到飞机是这样在飘。所以，但是 Cessna 172你不可以数1、2、3去带哦。你如果数1、2、3去拉的话，飞机马上上去，你就是重落地下来。那 Cessna 172要怎么办？Cessna 172你在落的时候记得你要等，你手要 hold 着不要动，一直等，等什么呢？等它自己会慢慢的改正。因为什么？因为你刚进到地面效应的时候，翅膀的升力还很大，这个阻力还很大，所以呢你飞机会保持这样。但是你要等着，等 Cessna 172慢慢的，你会发现到，它慢慢的开始变平了。因为机翼升力开始一直降，一直怠速，一直降。好，这时候我们再怎么样讲到我们的这个嘞，等到它带平了，开始下降了，你才开始承带 touchdown。OK， 这个是 Cessna 172。那民航机就不一样喽。民航机带平的时候，你不是你在听到10的时候，不是它真的这样子平的，不是哦，它其实是已经有一点点这样子的角度了。你感觉到的，你感觉到它的这个阻力，它会有这感觉啊，并不是因为你 nose 这样子哦，不是，也不是这样子哦。民航机是因为它只是因为你的阻力是在介于这个之间，这个弓角的之间，只有这样子之间的这个弓角，让你感觉到，好像有一点点民航机好像有点这样子，但其实它并没有，它还是保持这样子的角度。所以呢，等到你开始飞机在下层数1、2，你就可以开始先带。为什么可以先带？因为啊，在民航机，它这个
你数大概1、2很快到3的时候，其实你就算你拉呀，为什么我说不要拉太多？因为你只要一拉太多，这个飞机它会这样下来，它的这个屁股会向下坐，它并不会让你觉得说我好像整个会这样上，不会哦，它是会屁股会向下坐，所以你拉太快是整个把机轮往下砸。所以呢，在这10尺这么一点点微妙的这个带感呢，你只要稍微带一点点就好，再拉一点点就好，它既不会吃饱到，轮子也会非常轻的去 touch down 在跑道上面。OK， 那这个呢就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很漂亮的一个民航机的落地。所以你们如果在玩模拟飞行的时候，记得你只要踢到50、40、30，你就开始。有些机长习惯1把就带到，有些人觉得30太早，20再带就好，都可以。其实这都是大家自己的习惯，这个没有对或错，只要能够把飞机平安的降落在跑道上都可以。那老师在跟你们分享什么叫做1把就带到，1把就带到，也就是老师刚刚跟你们讲的，老师原本是拆2段落嘛，我们原本是30先带一点，飞机持续下沉到10、1、2，好，3再拉一点点。飞机也很轻的 touch down，OK， 好，那1把带到就是你在30、20、10保持，所以这意思就是说什么呢？就是你在30的时候不是30先带一点，你不是带一点，你是手啊把30到10的这段区间拉宽，所以拉宽代表说你就30、20、10，好 ，OK， 飞机没有动了这样子 ，OK， 那 touch down， 这就是1把带到，你就是第一把就直接把飞机拉稳。到10刚刚好，这样。那其实你飞久之后啊，你在飞机飞久之后，30、20、10，其实你也可以，你慢慢的就会知道哦，其实我先带了一点，然后再带第2把。其实我是可以直接跟着耳朵听到的30、20、10一起，这样就可以了。那这就是所谓的1把带到。好，那在这里呢，我们来简单讲一下飞机有哪几种降落的速度。我们常都听到 V1、VR、V2 都是起飞，那我们来简单讲一下飞机的降落几个速度。首先，第一个，飞机有一个叫 VFS speed， 第二个叫做 VAC speed， 第3个就是我们最重要的 VAP speed， 然后再来就是最后一个 VREF speed。那我们来讲一下这4个速度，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什么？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 VAP， 我们的 V approach speed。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从进场一直到我们 stable 到降落的时候，我们一直都跟着什么速度？你们每次要玩模拟飞行看到的速度，其实就是 VAP speed。什么是 VFS speed？VFS speed 叫做 Final Segment Takeoff Speed。也就是说，今天你的飞机收干净了，你的外形都收了，起落架都收了，收干净以后的那个速度就叫做 VFS speed， 就要让你知道说 ，OK， 飞机保持着非常干净的一个圆形，它已经没有外形了，然后呢正向的爬升，那这个呢我们就可以叫做它叫做 VFS speed。那什么叫 VAC speed？VAC speed 啊，是指说你今天的飞机，如果今天你有外形，好比说我们重飞。你重飞的时候，你呢有 flaps 2， 有没有？有些人想go around flaps 2。如果今天你是 flaps 4， 你 go around 可能是 flaps 4。那在这样的速度下，假如今天你发生 single engine failure， 你有单引擎失效，那这就是你最低你要维持的速度。它能够给你什么样嘞？单引擎失效，并且呢，你再有这个。收完你这个外形有 flaps 2或 flaps 4的这个外形呢，它能够给你保持一个你会爬升，并且呢能够 clear obstacle configuration 的一个速度。这样懂我意思吗？就是这个速度可以帮助你飞机啊，如果单引擎它还是能够保持你的爬升率，并且呢你这时候是有外形在外面的这个最低的这个速度。那在 V approach speed 是什么呢？ V approach speed 就是我们的进场速度了嘛，这样讲很简单的吧？就是我们进场，你进场的时候你放完外形，你看到这个保持的这个速度叫做 V approach speed。那这个 approach speed 它是会改变的，好比说今天如果在天气很冷，飞机可能会有结冰的这个可能性，要保护飞机的这个结冰可能的这个速度嘞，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呢？它可能就会把这个 V approach speed 设高一点。那也有一个什么嘞？风太大呀，比如说我们今天有很大的这个侧风落地，头风很大，有侧风，对不对？我们常听到的什么嘞 ？Health 什么的 ，headwind plus 什么嘞 ，forecast factor，
对不对？1/2的头风加上我们的什么嘞 full gas factor 嘞，怎么样？它就会去算出个数字，这个数字也可以加到我们的什么嘞？加到我们的 V approach speed 上面。也就是说，其实讲白了，就是让飞机再飞快一点，会比较安全。那这就是 V approach speed。那最后一个 speed 是什么嘞？就是我们的这个嘞 VREF speed。那什么是 VREF speed？VREF speed 就是我们的这飞机啊，它会有这个 stall speed 失速的速度，你这个速度乘以1.3。它就会达到，它就会给你一个 VREF speed。那这个速度用意是什么？它是告诉你说，今天啊，你在 final stage， 在最后阶段，你到这个你 touchdown 为止的这一段，我们从进场 V approach speed 到我们的 threshold runway threshold， 就是你们看到的钢琴线前面跑到了这条线，这一段距离我们可以算是，我们是飞 V approach speed。从这边开始到你 touchdown 这段，我们可以算是 VREF speed。这个 reflex speed 就会帮助什么？在飞机在最低的速度，在我们 stall 速度的乘以1.3呢，保持你飞机的什么呢？飞机还是能够 control。因为我们都知道，飞机要是失速的话，像后掠翼的飞机失速的话，它这个机翼最先失速哪里？它是从 wingtip 开始先失速。它跟平直翼飞机不一样，平直翼飞机失速是从翼根先开始。后掠翼飞机是从 wingtip 从外面先开始失速，那你要是失速的话，那你这个 aileron 不就没有办法做动了？所以这是非常危险的事情。所以呢，他们会把这个 stall speed 乘以1.3，把这个速度调高一点到这 VREF speed。那老师自己本身在飞的时候，我有曾经去观摩过，在机场的落地的时候，我去注意看了一下这个速度。其实大概你在带平照飞机在下沉的时候，你这个速度早就已经会低过于什么？它会低过于我们的这个 VREF speed 了。但是在这个情况下，你的飞机已经在下沉了，你剩下的只有什么？就是你剩下的只有这个，你能够去再做一点点的仰转，让飞机轻轻的落地。就这样子而已，你没有办法再做更大幅度这样子的转弯，因为你也不行嘛。你到这么接近跑道，你还这样子，那你一定会去扎到引擎啊。所以呢，飞机怎么样？它是最后就在最后你带最后10的时候带这一把的时候，其实这个速度已经低过于 VREF， 它已经低于 VREF speed 了。所以其实大概就怎么样？其实就大概就是你接近到已经要失速的时候，你刚好 touchdown， 你飞机就刚好 touchdown 在跑道上。所以这就跟 Cessna 不一样 ，Cessna 172是什么 ？Cessna 172是我们要听到 stall warning 来touchdown。民航机不是哦，民航机没有在这样子哦。好，那民航机在降落的时候，它会有些跑道会是下降跑道，有些跑道会是上扬的跑道。记得，不管今天跑道是这样子或是这样子，你只要永远记得一件事情，你就是降低下降率，然后眼睛看着跑道的尾端去。一点点的调整，就这样。不管今天跑道今天在上面，如果今天跑道今天你发现到它是上坡跑道，一模一样 ，50、40、30， 这时候带一点的时候呢，这次你可以带多一点，到10的时候呢，你可以再多拉一点。你这次为什么就可以多拉一点？因为你的跑道是上坡的啊。你上坡的你这次听到10的时候呢，你就不用担心说我带太多飞机会飘起来，它不会，因为你再多带一点，其实它飞机会刚好去 match 到它这个上坡跑道。那相反之，如果今天你是下坡跑道嘞，你下坡跑道的话，你50、40、30， 你就是带大概一点点就好了。然后呢，10听到10的时候嘞，眼睛一样看着跑道尾端。非常仔细的去调整，不要再带。有时候甚至下坡跑道，有时候根本我们带到30、20、10就不动了，手就不动，我们不再多带。那这样子飞机就会是一个下降的一个 touchdown， 它就是会这样子一个 touchdown。但是当然这是每个人因人而异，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一个降落方式。那这只是老司机自己本身嘞，我的一个降落方式嘞，分享给你们大家。OK， 好，那以上嘞就是我们今天机师如何降落飞机的最终章。那我们这个要如何降落民航机呢？就分享到这边。那之后老司机呢会特别再开一集，我们来聊聊 PA-28、Cessna 172，还有民航机要如何 crosswind landing。那我相信呢，这样子的话，你们就能够呢更全盘能够了解。你们之后如果说去玩模拟飞行，你们就可以怎么样？你们就可以去练习呢，去把侧风把它调高一点。那这样你就可以去练习呢，到底民航机呢 crosswind landing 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感觉？那老司机呢会特别再开一堂呢，来跟你们大家做分享。OK， 那今天呢就到这边咯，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